它这个啊是跑了34万的比亚迪新能源，现在啊开起来出现了一个啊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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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响声。据说啊，它这个变速箱呢是在其他医院维修过的，这离合器都是嘎新的，它这个间隙应该是没毛病，轴承也没事，润滑都嘎嘎的。这家也不行了，但是听着不像这个响啊，它这里面全是铁粉啊，研磨的碎屑，它这个传感器上也都是铁渣子，应该啊是里面哪个轴承或者是哪个齿轮扛不住了。我这不在找在看呢吗？你看是哪挂的？不是他的病，这个是爱坏的那个电机传动齿，也没啥事儿。你看它的量大，看见了吗？这都白，它的量大。啊，这个轴承碎了。是不是这个坏了？这铁渣子啊，应该就是它磨出来的，应该是这个轴承的材质不好，硬度不够，在里面旋转时间长了就磨了。它应该一开始就有动静，要不然它不能坏这么多。应该又坚持开了一段时间了，现在要检查它里面有没有其他的。这个同步器有点打，这个齿，能看到吗？看这面这个一排都是好的，到这块儿，这个齿打掉了一块，然后再往里面走，看这个齿也都有不同程度的损伤，但是没有那个齿坏得很，这齿都有点打了。主要是负责连接这个挂档的，这么挂档的，它挂下来之后它就结合了，这个齿打了之后啊，它就挂不上档了，干挂挂不上，干挂挂不上，挂不上之后啊，它负责挂档的这个拨叉就会磨，拨叉一磨啊，它里面就该乱套了。